像是中了你的毒，像是迷了路，又不想服输。也许是我太孤独，才中了你的毒，像是迷了路，又不想服输。爱上当你的唯一，所以。男团 UNUS 由5名团员组成，其中吴玉婷、蔡成佑推出全新单曲《呜呜》。爱情的对，算是爱情的经验，跟每个人在恋爱的时候都有可能会遇到的问题，然后我们两个切入的角度比较不一样。对，我的角度就是比较那种，我已经被你伤了很多次了，但是我还是很甘愿，因为我觉得跟你在一起那才是爱，这样。我的是前期他是一个很奶狗类型的，就是很听女生的话，然后导致他都自己没有什么想法，没有个性啊，所以只会跟着女朋友想要满足她的需求，然后到后面他越来越发现自己的个性、自己的想法，然后慢慢的走出这一段就是不太好的关系。对。演戏这一块的话，但我没有尝试过这么暴力的，然后暴力又要突然感觉很孤独的感觉，对，这算是一个新尝试，而且最大的挑战是这颗眼睛，因为这颗眼睛贴上去，我右眼是完全失明的那一种，我知道，对我这完全看不到，对，序位在哪里不知道。像序位，它就是比较演员的部分，该要怎么样肢体表达。那有想的话，还是去想以导演的角色去想我们这个故事，你的角色需要凸显到哪个程度，观众才会喜欢看。为了取景，团队特别在深夜勇闯森林，不过拍摄时正逢鬼月，两人也特别分享紧张时刻。对世界上所有事情都保持尊重。对，保持尊重，而且他超胆小的。跟女主角挥斧头看我的戏，对，还有这，我最入戏的就是那一段，我手脚都在抖，真的。